好啊，我講下今日即係好支持呢個慈善活動啦，係咪？係因為 UNICEF 嘅活動㗎嘛，係不嬲都好支持 UNICEF， 因為佢哋幫小朋友做好多嘢。有冇諗過即係可能嚟緊即係而家因為通關關嘛，即係可以做多啲唔同嘅探訪啊？我希望可以啦，因為大家都知 UNICEF 一路係幫好多唔同地方小朋友嘅，但係因為之前疫情啦，就好難出到去。咁我之前就做咗好多係幫助香港小朋友加埋嗰啲叫咩啊？叫咩啊？我可以說普通話，普通話，對，就幫很多基層的小朋友啦，跟家庭，所以我也其實很開心可以加入到 UNICEF， 可以做到去幫助他們。有沒有機會可以帶你的小朋友一起去？之前疫情就沒有，但是現在因為疫情好很多了，希望接下來可以有機會可以跟他們一起去，讓他們也了解。因為我很多時候我都覺得你只是從聽跟說是跟你真的去到去看到是不一樣的。但是現在他們要上學嘛，但是是不是很麻煩呢？如果真的帶他們去，可以利用假期的時間了，因為剛剛對於小朋友來講也不容易，剛剛這麼多年也終於可以正常返學校，正常上課。那希望可以他們也要好好學習，跟着希望假期可以有機會可以跟他們去做一些事情。今年呢自己有什麼慈善活動的計劃？你自己有沒有打算？走一步看一步啊，看看有什麼我可以幫忙的，可以去做的，都會盡量去的。唔該晒大家嚇，因為已經開咗席啦。剛剛就去了，因為有工作就去了深圳，那就搭高鐵過去，覺得很方便，真的非常推薦大家可以，如果回去也可以，這10幾分鐘已經到了，整個過關的過程啊，都是非常方便，對。好，唔該晒各位嚇。交通工具啦，就等即係唔會話搭啲專車就可以方便啲嘅交通工具。自己係咪都習慣搭啲公眾交通工具？係啊，好習慣，係啊，好，唔該晒。